是般若波罗蜜，刚刚前面讲了好几种般若波罗蜜的特性啦，哪几个？复习一下。无漏无为，不可见，无对。啊，不可得，很好，已经讲了五个啦。那光不可得，其实就是刚刚举例的很多的两边的相对都不行哈。那么现在继续，龙树菩萨告诉我们。是般若波罗蜜，非因介入所摄，非有为，非无为，非法，非非法，无取无舍，不生不灭，出有无四句，是无所着。来，是般若波罗蜜就是这个，这样子的般若波罗蜜到底是什么？它不是因介入所摄属的，意思就是它不能被这个因介入这几种范畴所规划、所归纳，它不能被含在这些范畴里面。因我们最常讲的叫五因，戒呢，18戒，入就是12入，有的会是说6入，那一般我们讲的是五因、18戒、12入。五因十八界十二入是在世间还是出世间？世间有漏的世间，哈、哦，我们这些欲界、色界、无色界，那般若波罗蜜，你可以说它是色受想行识哪一个吗？不是啊，那你可以说这个是桌子、椅子啊，是般若波罗蜜吗？不是啊，这些世间会败坏的范围。因介入都是会败坏的哦，所以般若波罗蜜会不会败坏？不会，因此它不能被归纳成因介入哪一个是般若波罗蜜，不行。非有为非无为，我们刚刚讲了般若波罗蜜是不是有为还是无为？刚刚前面讲了四个特征，无漏无为。不可见，啊、哦，无对，对吧？好，那刚刚已经讲了这四个啊，那你说般若是无为啊？那现在他又怎么样了？自打嘴巴，他说非有为，非无为，为什么？因为他承接上面讲的不可得相，若有若无，若常若无常，若空若实，若生若灭，若长若短，若善若恶。若净若然等等，只要在任何一边都不对，这样了解了。所以般若不可以被归为任何一边，只要是一边，有了一边就会有另外一边。好，那么它就是不够究竟。因此这边提到般若波罗蜜不是有为，刚刚我们讲说它无为啊。可是现在就是把它反过来说，它不是无为，所以非无为。那你说不是无为，那它是不是有为？也不是，所以非有为，非无为，因为不落任何一边啊。有为跟无为相对，所以不是有为，也不是无为哦。那法的相对是什么？非法。那般若是不是法？般若是不是法？是不是法？是啊，是个法，别紧张，别害怕。我都讲出般若两个字了，两个字是不是法？是啊，是法。可是如果你一定要执着般若，一定就是法，那么你就要打屁股了，因为你不了解般若，你执着在一边，所以这时候你执着般若一定就是法的时候，龙树就要来破斥你说：“No, no, no，般若是非法，懂吗？”好，那你如果说好，那龙树，你告诉我般若是非法，那么于是我就去人家问我，哎，般若是不是法？你说 No No No，是非法。那这时候你又落到非法的这一边，龙树菩萨就会跳出来跟你说 No No No，他非非法，这样了解了吗？好，所以你落到一边，他就用另外一边来跟你对，这是不是就是回到刚刚讲的六祖坛经的36对？嗯，啊，所以有为对无为，刚刚讲的不可
对无对，刚刚讲的无对哦，无对就是不可对嘛。好，那既然无对，你就没有有为没有无为这两个相对，也没有法跟非法的相对。金刚经有没有一个非非法，非法非非法，有印象了哈？嗯，所以也不是法，也不是非法，所以以后要念金刚经非法非非法，你就知道什么叫非法非非法，懂意思了哈？非法就是否定这个法，非非法就是否定非法。所以你们看这边师父这边把它颜色标出来，你就知道有为对无为，法对非法。什么叫法？什么叫非法？譬如说，你就法律来讲，你不可以去偷人家的，就叫做合法律。你去偷别人的就叫不合法律，这个叫非法行为。这样了解了、啊、什么叫非法，什么叫非非法，知道了哈？法跟非法，一个法的相对叫非法。好，那今天跟你说解脱法叫做什么？正法。它是不是法？是。我跟你说，哎呀，哪什么解脱，贪嗔痴最好。但是贪嗔痴是不是正法？不是。那么它就叫什么？非法，因为它非正法，简称非法，懂意思咯？法律叫法，不合法律叫非法。你佛陀讲的正道叫正法，不合正法叫非正法，简称非法。另外，譬如说，我们刚刚讲有就是一种存在，好，所以一个东西叫做法，一个声音也是法。那么你说那个龟毛兔脚，我们最常形容叫龟毛兔脚。乌龟有没有毛？没有，除非有一天变种的出现，不然现在当我们讲龟毛的时候，有没有存在？它不存在。所以乌龟是不是法？是。乌龟是不是法？是。是啊。龟毛是不是法？是。有没有龟毛？没有。没有，所以它叫非法，因为它没有存在啊。啊、哦，但是有没有龟毛两个字？有。你骂人家龟毛就是孤猫。所以龟毛它是不是一个法？是。如果就龟毛的这个声音来讲，的确我听到龟毛两个字了，它是一个声音，就是一个法。我写龟毛两个字是不是有文字？是不是法？是法，因为你看得到文字啊。可是真的要叫你把一根龟毛拿出来给我看，看得到吗？没有，所以它叫非法。所以下次有人骂你龟毛，你就说龟毛是非法，它是不存在的，所以我没有龟毛。这样会了哈。好，所以法跟非法这相对。那同样你看啊，我这边把它标起来，非就是否定，就是不是的意思。那这里接下来用无，无也是一种否定的意思，不也是否定，出超脱超出这个范围，所以也是否定的意思。因此非无不出，这些全部都是同一个意思哦。接下来刚刚就是用非嘛，好，用非来讲非有非无，好，非有为非无为，非法非非法。无取无舍，般若可不可以让你去执取的？不行啊。你如果能够执取还叫般若吗？不行啊，就要破执着啦，怎么还可以让你去执着？所以我们不能执着般若。那般若会不会反过来执着我？会不会？不会啊。我会贪取我要得到般若波罗蜜，可是般若波罗蜜会不会想要去贪取你？不会啊。那就般若本身，你能不能说般若是一个可以抓到的？取不行。你说那不能取，那我可不可以放掉舍？可不可以？也不行啊，都不能取，怎么能舍嘞？你连取都取不到，你怎么舍？就好像我们讲说，
那你要放下放下，你从来就没有得过，你要放什么下？放不下啊，这样懂意思哈？所以般若是你不能去执取的，你也不能去谈什么要把它放下放下，要去弃舍舍弃都没有。那般若有没有不生不灭？般若是不是不生？是吧？般若是不是不灭？是啊。你有没有看到一个般若法生起来？像一棵树是不是会生起来？会吧？树会不会生长？会。那生长了以后会不会枯死？会啊。那般若会不会生长？会不会灭掉？哎呀，无生啊，就是不生，无生就是不生。所以《心经》你们刚刚都念了不生不灭啊，这就是般若法。所以我们都念不生不灭，不生不灭。到底什么叫不生不灭？啊，知？不是我的境界呢 ？I don't know, no idea。啊，所以不生不灭，你说师父你念那么多，我真的不知道你在讲什么，绕口令。那你就要知道不生不灭不是我的境界就好了。好，那出有无四句，什么叫有无四句？我们等一下来解释。我们先看这个出，就是刚刚讲的离开出去。我们讲出去出去，我今天在这个房子，我说我等一下要出去上洗手间，所以你在这个空间里面有内有外，就有进有出，所以出就是离开的意思。好，那去就是往哪里去，还有后面这个字是无所着，是就是往哪里去，叫是。所以去无所着，来无所从，有听过这个词吧？这是实相啊，如来啊，如来是不是无来无去，去无所着，去无所着，来无所从。于是这个去无所着就是这里的是无所着，就是不管他往哪里去，他都没有哪一个处所可以让他驻着在那里，叫做是无所着。不管往哪里去，都没有哪一个住所可以让他固定在那里落脚执着，没有。所以意思就是我们不管往哪里去，你会不会执着？不会。跟你说到杭州南路去，会不会执着？不会。跟你说到台北去，会不会执着？不会。跟你说到台中去，会不会执着？不会。叫你住台湾好不好？好啊。这样算不算执着？是执着。那要不要住台湾？哎呀，你说我没得选择啊。好，所以是无所着，就是你不管往哪里去，往哪一个方向，哪一个方位，往哪一个处所去，你都不会有任何执着。那这里的无所就是没有处所，但是没有 处所，你不要只有把它想成一个空间，它不只是一个空间哦，它就时间，就你的心念，就各种地方，就人，就物，就事情等等，你都不会有任何的执着，所以叫是无所着。不管往哪里去，都没有任何贪着，没有执着，没有驻着在那里，不会停滞。那出有无四句就是超过有无这四句。有无哪四句？就是有，或者无，或者非，或者意，这四个。有四句哦，有是一句，有句，无是一句，叫无句。意就是也的意思，也有也无，叫这句啊，也不是哦。那既然也有也无也不是，那我讲非有非无可以吧？可不可以？可以，那你就不懂般若了。刚刚讲啦，般若出有无四句，就是它超脱、超出、离开有无这四句的范畴。你说有般若吗？没有。无般若吗？有。也有也无般若吗？还是非有非无般若？
有无四句就是有和无等等四句，叫有无四句。哪四句？有句、无句、亦有亦无句、非有非无句，这四句。般若法是超出这四句的范围。刚刚我们有讲，般若是非因介入所摄，就是超出因介入的范围。那这里超出有无四句的范围，意思就是不能有无这四句，非有无四句所摄，可不可以这样讲？好，那非有为非无为，所以如果要超出有无四句，是不是就是非有句、非无句、非亦有亦无句、非有非无句，这样懂了？好，所以对，刚刚有人问说，非有为是不是就是无为？非有为，因为有为的否定就叫做无为，所以刚刚有人问啊，非有为是不是就是无为？不完全等。哦，很好，不完全等。那非无为是不是有为？也不是啊。你看哦，非有为如果是无为的话，为什么后面会再加一个非无为？这样懂意思咯？就是因为我们在讲有为的时候，就落到有为这一边，那么于是龙树菩萨就要破我们的执着，他就说非有为。那你既然听到说哦非有为，那是不是就是无为啦？龙树就说 No， 非无为。那你说哎，那非无为那不就是有为了吗？龙树又说 No， 非有为。那你说那也不是有为也不是无为，那是不是也是有为也是无为，就是亦有为亦无为，是吗？非也非也。那你说既然不是亦有为亦无为，那我反过来说可以吧，非有为非无为。那龙树又会说非也非也。所以亦非有为亦非无为，所以你只要说一个A， 他就用非 A 来对你。你说一个 B， 他就用非 B 来对你。因此我们看《金刚经》是不是有佛说庄严佛土，即非庄严佛土，是名庄严佛土。那请问到底是庄严佛土还是非庄严佛土呢？不落任何一边，这才是般若法。那刚刚有人问说好难哦，那我都不要问就好了。那你是不是落到不要问的这一边？你说般若好难，那我不要学可以吧？那你又落到不要学的这一边。所以只要落一边就会被打屁股，那打屁股就要头脑要清醒一点，那心要端正一点，心念要清净一点啊，再清明一点，你就会哦，好，原来般若是这么殊胜。所以刚开始我们会觉得般若好像在绕口令，但是你要是慢慢看慢慢体会，你就会发现哦，原来真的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只要落到一边，你偏哪，所谓落就是我有这一点跟这一点，你就是跷跷板的两边，你就一下子我只要这一边，那你是不是永远就是掉下去，另外一边就翘起来？它会平衡吗？不会，这就是简单的中道的义理嘛。所以你落到任何一边都不行。于是我们在讲中道的时候，我们最常说的就是悉达多太子，他出家前他的生活很优渥，超级好命，还是有厕所的，好，不是没厕所，好，那超级好命，这个就是他落到一边。可是出家以后他修苦行，是不是要把以前的全部都舍弃舍弃，他是不是又落到苦行的极端？于是过得好日子跟过着苦日子两边都是极端，最后他的中道他就是喝如米，然后在
菩提树下好好修行成道，最后成就正果，所以没有落到任何一边，这才是真正的中道。那般若也是一样，我们落到任何一边，龙树菩萨就要破斥我们，就要跟我们说这是错的。其实不只是龙树菩萨，因为我们现在是在用龙树菩萨的大智度论，我们才说他，你大智度论是解释哪一部经啊？对呀，大品般若嘛，大品般若谁说的？佛说的啊。那佛不是就是教我们般若法吗？是啊，佛是不是教我们非这个非那个非这个非那个？是吧？是啊，金刚经有吧？佛说的吧？那是不是佛般若法？是啊，那是不是就是我们只要落到任何一端，佛就要破斥跟我们说这个是不对的？这样了解哦。啊，好，那这个就是简单的，般若的定义。所以要出有无四句，出就是超出。因此我们在看禅宗祖师，他最常讲的就叫离四句，绝百非。那这个最有名的离四句就是离，就是出离。刚刚讲的离呀，跟出这两个，就是离四句，就是出四句，超出这四句的范畴。所以我们要离开什么？离开执着。我执着有也不对，执着无也不对，执着哪个是真的也不对，执着是假的也不对。你只要任何的执着，有一点点执着，就是一点点的烦恼。有一点点的执着，就是一点点的生死。这样能够出离轮回之苦吗？没办法。那因此我们修这个般若行，就是不可以落到任何一句，这个是就文字来讲，就语言来讲，是不能落到任何一边。你只要落到任何一边，偏向哪一边，这都叫矛盾。譬如说你对你有两个小孩，你就偏心，一个是老大，一个是老二，那你就偏心老大，对吗？也不对。你偏心老二可以吗？也不可以啊。所以不可以偏心，要平等心。所以般若就是平等法，不偏不执，没有任何的让我们迷失，让我们不清明，让我们混乱的空间，没有这个机会给我们混乱。因此这里才会说，只要执着四句当中的任何一句都是落到一边，你说有，那我就说好，那你说有好吧，那我就说无好了。那说无也不对，你又说有，又在这里争执，这些全部都叫做争执。般若是无争之法，金刚经是不是有讲无争三昧？所以般若无争，般若法是没有任何的争执的。你要去跟龙树菩萨吵，你会不会吵赢他？吵不赢，因为龙树菩萨不跟你吵的。你跟佛争执能不能赢佛？不行，因为佛也不会跟你争的。只要有争、有执、有偏，这些都是不正见，就是知见不端正。那么我们要达到正见，要达到正法，才能够看这个般若实相，能够看透它，能够了解它，能够掌握它，能够通达。这就是我们如果看四十二章经，有一个叫示心达本啊，对，示心达本，你能够了解到底什么是清净心，什么是烦恼心，能够把它看清楚，把它看破，你能够通达到你原本的最究竟的真如本性。那本你可以说是实相啊，也可以，所以示心达本，我能够了解到这个实相法。好，那这里接下来告诉我们，他说做一个譬喻哦，刚刚是不是说不可以这样不可以那样，非 A 非 B 非 C 非 D 等等都告诉我们了。譬如火焰四边不可触，有没有人敢去碰火的？小时候那个都会玩赖打，有没有？然后就去抓那个火，可是你去抓火你会抓顶端吗？你一定是抓底下那个蓝色绿色那个比较温度比较低的呗。你们没玩过？我较真。
你们没玩过啊？好吧，就是你会赖打，然后就打起来，然后那个火焰这样子，这样子，那火的顶端是温度最高的啊，它底下比较蓝、比较浅，比较蓝绿，那个是温度最低的嘛。你手就会去抓，去抓，你看我不怕火，你看，蜡烛打火机我都玩过。所以一般的火焰你是四边不可触，你不可以去碰它，你一碰它就会有烧身之祸，因为会烧到嘛。你在玩的时候，有时候不小心，这个吃烧饼有掉芝麻的时候，猴子也有从树上掉下来的时候，所以你不小心，你可能就玩火自焚了。所以千万不要玩火自焚。那所以他这里说，火焰四边不可触，为什么呢？以烧手故，就是因为火会烧你的手，所以你千万不要去玩它，不要去触它。那火四边就是不管你从哪一边来讲，它是不是都是高温的？是啊，我们讲说这个蜡烛，它其实温度不够，不会很高嘛。如果你今天是煮饭的炉子，瓦斯炉，你手敢不敢去摸它？不敢啊，有谁敢？超勇敢来跟我讲。所以你东边、西边、南边、北边，你去摸它都不对啊。所以四边不可触，因为它都会烧。好，那般若波罗蜜，它的相就是相状哦，还有它的特性也是一样，不可触。为什么呢？它就是用这个般若，用火焰来形容般若法。只要你去触碰它，就好像你以为可触，就是我们前面讲的可对。般若可不可以对？不可见，无对。你以为有一个可对可见，那都不对。以为般若是可触摸的，以为般若是可执着的，可取，可以吗？不可取。既然不可取，可不可以舍？也不能舍。所以不可取，当然就不可触啦。所以般若，你不要去碰它啊！为什么呢？你碰它就好像是在碰火一样。那这个火是什么？邪见火。可是般若是邪见火吗？不是啊。般若是正智光明，那这里为什么又说般若像火不可以碰嘞？不是说我们不能学般若，不是说我们不能运用般若，它是强调我们不要误会般若，不要玩文字游戏，不要误解般若，因为我们般若指的就是空性实相。那既然前面不是讲了很多非？不、无、出、离，这些都不是，都是否定的意思嘛。那你说啊，既然这个都不是，都不是，那就什么一切皆非，一切皆无，什么都没有，连般若也无，有没有可能？师傅你自己说的啊，般若就是非、不、离、出、无，刚刚讲的这些啊，都是否定吧？既然这些都是般若，那是不是连般若本身也是无啊？有没有般若？有没有般若？有般若吗？啊，如果没般若，你修什么般若波罗蜜啊？所以到底有没有般若？有，可是 有啊，不是我们都念六度有一个般若波罗蜜啊？那到底有没有般若？有般若，要有信心。可是你一旦说有的时候，龙树菩萨又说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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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因为你执着在他的有这一边，所以你们去看《般若经》，他就会跟你说无般若、无实相，甚至他也跟你说无佛性、无成道这件事，什么都没有，因为你只要执着。你产生的染污心，你产生的邪见，那么佛就会来破斥我们。所以有一种说法叫般若，叫做破斥法。破斥法。就是你只要说一个，我就把你破斥、破斥、破斥。破斥什么？不是破斥你说的这个法。是破斥我们的心态，破斥我们的不正见，破斥我们的执着，破斥我们的这些偏见，
所以要把它破除破除破除，这样了解哈？所以你说一我就破一，你说二我就破二，你说哦佛法好殊胜我就破斥你，那你说那我就不用学佛了，那你又落到一边。因此以前其实我们上课有讲过有一个抓舌喻，还有印象吗？只有一个人有印象，其他人说 No 无印象，因为般若就是无。捉舌喻就是我们要抓舌，你要抓舌的头还是尾巴？什么？你说什么？哦，就是那个舌的那个七寸嘛，对不对？但是那还是属于头的范围嘛，不是尾巴。你抓尾巴，它是不是头就会转过来？打蛇打 七寸嘛，好，那你如果抓尾巴它头会转过来咬你，你是不是自己受伤？所以我们如果学般若法没学对，你学反了，你就好像抓蛇的尾巴一样，你就是危险，自己烧身玩火自焚。可是如果我们学般若，我了解到它的精髓，这时候就好像去抓蛇一样，你抓的是它的头，你就会不会危险？不会。那为什么学般若是危险法？是因为有的人会落到空的这边，因为我们说般若是空性，是实相，那你就一切皆空，一切皆空，什么都不要了。有没有般若？没有。有没有菩萨？没有。有没有佛？ No， 当然没有。对啊，那你要不要吃饭？要。要不要上厕所？要。要不要好房子住？要。这时候因为这就是众生的贪心嘛，就什么都要，可是我们就会玩文字游戏，所以这个就不对了。所以般若法，其实般若法本身是殊胜的，它并不危险。危险在哪里？在于我们邪见。所以这里讲的邪见火，我们有不对的知见，你去误解般若，或者我们错用般若，滥用般若，这是对知见不正的滥用跟错用嘛。譬如说我们有一句话说，你在静坐的时候有任何的境界来，佛来佛展，魔来魔展，就是任何好的影像就是佛来嘛，不要执着。不好的恐惧的影像魔来，你也不要执着，就是不要理它。所以我们就说静坐的时候任何境界来都不理他。但是你走在路上，然后譬如说有一个人被你绊倒了，然后那个人就说哎，你把我绊倒了，你要跟我说对不起，你就说不理他。那你就危险啦。好，或者你现在你在打呼，结果跟你同僚的人被你吵个半死，跟你说哎，可不可以请你小声一点啊，我们明天还要当义工，你太大声我没办法睡，不理他。那你是不是滥用佛法？对啊，真正的不理他是境界来我们不要理他，不是去惹别人烦恼然后说不理他，这个叫滥用佛法，误用佛法，这个叫邪知邪见哦。嗯，那因此这边说般若四边不可触，就是你不要去触碰般若，意思就是不要去抓它。就像刚刚说的，你不要去抓火，你要去执着它，这个就是危险的意思。因为般若是要破除烦恼，破除执着，那我们反而去执着般若，要去取一个般若，或者去舍弃什么东西，这当然就不对啦。因此以前的祖师大德就跟我们说，般若如大火炬，四面皆不可触。这是在你们的注释71这里。所以般若不可触，意思就是你不要去碰它，不要去执着它，不是不要去学习。我们还不懂的过程一定要先学习，学习到最后是不是就可以放下不用学了？是啊，因为你已经学透了嘛，你还要学什么？好，譬如说我今天背经，我背心经，那你心经把260个字都背会了，你还要每天一直背吗？不用啊，因为你已经朗朗上口啦。你要念不念，你都已经都是心
都已经经文入到你的心里面了嘛，你不用每天还要再花时间花一个小时一直去背心经，一直去背，不需要。嗯，那所以这边就讲说，我们如果执着般若波罗蜜，就变成邪见法。好，所以般若如大火炬，四面皆不可触。这里哦，我们看到执着这个地方啊，在宗净录里面有说，宁可执有如须弥，不可执空如芥子。有听过这句话吗？须弥山是不是存在的？是不是很重、很大、很巨大、很高？好，所以执有如须弥，就是说你宁可有很大很大的执着，多大？跟须弥山一样大，宁可有这个执着都没关系，可是千万千万不可以执着空性。你只要对空性有一点点执着，就算像芥子一样这么小，芥子跟须弥是不是一大一小？一个超级大，一个超级小。那你就算有很粗、很重、很大的执着，像须弥山一样大，这个都没关系。可是你只要执着空性，执着般若性空，有一点点小小的执着都不可以。为什么？刚刚讲了，如什么什么？这里对，如大火炬，四面不可触，因为如邪见火，千万不可以。你只要有一点点执着，执空嘛，有一点点执着，这个就叫做邪见。这样了解了？所以他祖师大德跟我们讲，宁可执有如须弥，不可执空如芥子。有一点点小小一点点的执着都不可以。因此在经典里面说，有一些些就有一些些，你有一点点执着，就是还有烦恼，就是没有办法脱离。好，所以我们对于空性都不可以有任何的执着。可是再进一步来讲哦，如果我们连空性都不能执着，怎么可以执着有呢？懂意思吗？前面说宁可执有如须弥，它是就执着有跟执着空来相比较，说哎，你如果一定执着，宁可执着有。哦，所以像有的人就会说，宁可只有如须弥，什么意思？我宁可执着哦，有一个殊胜的国土，我将来要升到那里；有一个很清净的阿弥陀国度，我将来要升到那里。那是不是有？是。那你宁可发这样子的心，而要到升到极乐净土去，所以你会修种种清净法、种种大圣法，你能够孝顺父母，你能够诵经，能够读经，能够懂因果，这些是不是都是有？有诵经，有读经，有孝顺父母，有修行啊，这都是有啊。所以宁可只有如须弥，那我将来都要升到极乐净土去。所以这个就是宁可只有如须弥的意思，但是就算有一点点执着空都不可以。好，因为这是变成邪见。可是我们这边要强调，就是说如果连空性波都不能执着，怎么可以执着有呢？懂意思吗？你执着有是不是还是一个执着？是啊。好，只要有执着就有生死，因此就最究竟来讲，不单单的是刚刚讲的宁可只有如须弥，不可执空如芥子，最究竟来讲应该要空和有都不可以执着，这才是真正的了解到般若法，这才是真正的修行。因此唐朝的庞蕴居士，他超级有修行哦，他就讲，他说但愿空诸所有，甚物实诸所无。我们来解释这一句话哦。第一句，所有是不是有？好，所有就是全部的有，有。那么我发愿，我希望我能够把所有的执着全部都空掉，都放下的意思，所以叫做但愿空诸所有。任何的邪见我也要放下，任何的外在的五欲我也要放下，连菩萨的功德我也要放下，连这个什么任何我全部都要把它放下，放下再放下，所以要空诸所有。
圣物实诸所无，意思无是不是没有不存在？既然没有，既然不存在，你为什么要把它实在化？千万不可以哦。实诸所无，我们从后面倒回来看，无就是没有，诸所无就是一切无。好，所以一切什么都没有的这一切，你要不要把它当成有？要不要把它实在化？不要。刚刚前面讲的般若是非空非实，还有印象否？好，所以这个空跟实，就是空就是好像虚空的这个虚无的境界，实就是实实在在把它实在化了。所以你本来一切都没有的，你为什么要把它实在化？自惹烦恼。那已经有的，你要把它放下，要把它空掉，所以叫做空诸所有。诸所有就是一切有，啊，把一切有的境界全部都要把它空掉，不要任何执着。那一切本来就没有的，刚刚讲的非法，是不是就是没有？对呀，那你偏偏要把它实在化吗？你说啊，龟毛兔脚是非法，那我还要变现出来一个龟毛兔脚出来，证明我很厉害，我有神通，我都会。那你不是就走了颠倒路吗？做颠倒想。我们念心经都是要远离颠倒梦想，可是我们常常做的就是颠倒梦想。我们越不要颠倒梦想，反而越往那边去，这个就是众生的境界啊。因此这里庞蕴居士这句话很棒哦，大家把它记起来，但愿空诸所有，甚勿实诸所无。好，这样没问题没有？好，那这里有个思维题，你们想一下，用一种心念为对境来运用四句探讨它，来了解这个心念的般若实相，很难哦。哎，很难。我们现在练习一下好了。好，四句哪四句？有、无、亦有、亦无、非有、非无。好，有哪些心念？举一个，随便举一个。哦，疲劳，疲劳算心念吗？哎，对，疲劳是一种感受。但是你说因为疲劳产生出，譬如说觉得好烦哦，好烦就是一种感受，但是它也是你心中升起的一个念头，这也算。好，那还有什么念头？还有什么心念？你们平常都无念啊？哦，想买衣服，对，想买衣服算不算念头？是啊，你想要去买衣服。好，想买衣服的这个念头，它是有还是无？有。马上有了哈，为什么？为什么是有？哎，对，有想啊，所以你真的有想嘛？好，所以有哦。好，那它是不是无？为什么是五？还没有衣服啊、哦，还没有衣服。衣服是衣服，但是你有心想了嘛？你动了念头，动了念头是不是一个念头一个生死，它就形成了？可是你说这个念头在哪里？念头在哪里？我想买衣服的念头在哪里？在哪里？你可以指得出它的位置吗？我想买衣服哦，刚刚有人说脑袋，脑袋哪里呀、啊？是你的左脑还是右脑？大脑还是小脑还是眼脑？你说大脑啊，大脑哪一个细胞啊？所以想买衣服这个念头到底在哪里？有还是没有？没有啊，没有实体。哦，没有实体，所以它无，对不对？可是你刚刚又说有啊，我真的有想买的冲动啊，有想买的这种希望啊，你怎么可以说我没有？
就是想啊，就是想，就是光这个想，不是就有了吗？所以到底是有还是无？你说你有想买衣服的念头，的确是升起啦。可是它到底在哪里？你指得出来吗？指不出来。指不出来。菜市场我就看着就买了。对，你想要买衣服的念头好像在，可是你指又指不出来，你找不到一个驻着点嘛。可是你想，他刚刚说去菜市场买了就看到了就买了，那表示这个念头它到底真的是实在的吗？譬如说我现在想要买衣服，你可能等一下过一阵子你去忙东忙西，你是不是又忘了？那你再走到菜市场突然想到啊我要买衣服，你又想起来，那么你第二个想起来的想要买衣服的念头跟你第一个想买衣服的念头是一样的吗？对，那所以到底是有念头还是没念头？是同一个念头还是不同的念头？哎，有人说不同啊，有人说一样啊，我就是想买衣服，哪里也不一样。所以你说它是有吗？找不到它在哪里嘛。你说它是无吗？又是这么的实在，我看到真的就想买啦，哎，也真的买啦。所以它到底有没有？啊，有啊，那女孩子就知道，有，一定有。我一定要买。所以到底是有还是无，那你就说哎呀非有非无，也不落到有也不落到无，那这样也不对啊。好，啊你说啊亦有亦无，有跟无两个可以同时存在吗？比如说我打你一下，我是有打你还是没打你？有打你，有，然后我就玩文字游戏，说我也打也没打，那可以吗？诡辩，哎，其实诡辩呢不是坏的，在哲学里面，诡辩它其实是一种辩论法，是一种推演法，它不是不好的哦。那一般我们讲说诡辩是说狡辩。一般人在狡辩，在玩文字游戏。我们之后在看的时候会看到有一个不可以落到细论，我们后面会看到，因为我们一直在讨论说这个般若它要出有无四句，于是我可能会玩弄文字游戏。你说啊有，你就说哎呀无，就一定要跟你玩到底，然后搞得人家头昏眼花，这个叫做玩，这个不是真的你的体悟。如果是真的般若的体悟，说有也对，说无也对，你要怎么说，横说竖说都对，你不讲话对不对？也对，你要说千言万语也对，那你一句话都不说，保持沉默更对。好啊，所以意思就是保持沉默就是我们要该下课。对啊，时间过得很快哈。那所以这边这个功课给你们回去自己练习，要真的练习哦。你起了一个心念，你也把它当对镜来讨论它，来探讨它，把它分析它。尤其哦，如果在静坐的时候，譬如说你在练静坐，你练习我要保持知不要动，突然一个念头，我要来去买啥，我想要去买东西。我想要去买好吃的面，是不是念头？是。这念头一升起来，你马上就运用这四句：有念头、无念头、有无念头、非有无非无，就是非有非无、亦有亦无等等。你一句一句的去分析自己的心念的变化。那你在分析过程当中，你就慢慢的去了解，到底是有还是无。我到底在执着什么？我刚刚起了一个念头，这念头其实一下就过去啦。你要抓它，抓得到吗？抓不到。那你说它没有，它明明又有啊。所以表示我要不要去对治我的烦恼？要不要对治？嗯，如果你真的很厉害，一有烦恼，马上知道、觉察、放下。你就不用对峙了。如果没有，你就要运用这四句去看破它，去对峙它。这个就是一个学习的过程。这样了解吗？
哦，好，那这是你们的功课，因为般若不容易懂，所以你们把今天讲的这个内容记得再做复习，这很重要哦。我们现在来回向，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阿弥陀佛。